手不停搅拌，一粒粒的米细熬成粥。天还没亮，季家十二个人就为慈善素鱼粥义卖忙碌。这次的义卖是为马六甲慈济国际学校筹募建设基金。我的第二个妹妹就讲，慈济学校需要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捐款全部捐过去了。不管是多少啦，都是说有参与，有这样子，而且学校都是百年树人嘛，对以后的一个发展真的是很棒。响应这项行动的除了季家，还有马六甲圣约翰救伤队及百乐集团。活动中有义卖素粥，也鼓励民众捐血送温暖。人家讲取之社会用之社会咯，也希望有你们的配合啊，还有这个 family 的支持，我们联合我们一起才办的这个慈善的这个活动啊。我是很少吃菜的人呐、对，然后这个味道还是蛮合适的啦。很难得会有很有爱心的这种活动了啦，所以越多越好了，我觉得。挽袖捐血可以救人一命，护持教育让下一代受益，不少民众特地前来共享盛举。尽我们的能力了，就出钱也好，出力也好，就希望会为大家出一份力了。因为我们看到你们有付出了，我们就要有那信心去。如果是我们能够为社会再出多一点点的更好了。企业回馈社会，护持教育百年大业，社会更添爱的温度。台新闻饶玉润、陈嘉生，马来西亚报道。